你这个就跟猴哥那17公斤的差不多，也是卡嘴里了。我这个哈，运气好。以后它使不上劲儿啊。但是要抓别的地方，你看像你有这条鱼，是真有劲儿。对，它能使上劲儿就麻烦了。真的有劲儿。不是，因为你说你前导线有伤的话，我操，你一定要小心。要在这儿钓鱼，前导线有伤一定得换了。对。昨天你想啊，你们都看到这块是啥样了，完了不得有备而来吗？对不对？我昨天专门又把基地节重打了。那当然啊，把那受伤了一点点受伤的给它剪了。就是奔大鱼过来的。基地节重打。确实，你这条鱼现在想想挺 lucky 的，就是真的是卡喉咙以后它使不上劲儿。对对，它都没怎么出现，出了一下。15公斤那鱼，那19年那会儿，我操，拉了他们45分钟拉上来的。啊，它是咋的？刮到那个侧面那个鳃上了。哦，那麻烦了。我觉得我这条多半是刮的，我操！你这个就是刮的也是大的。我跟你说，我现在预计就是应该在15公斤左右，这个鱼。刚才他妈又出了起码有30米的线。哎呦我操！玩会儿。来你。没事，我现在都拍走。刮尾巴了，真刮尾巴了，我操！看见了？是。哦，大的。这肠子怎么都刮出来？我操！大。我操！这也大。我操！这是60了。哎。我操！快死了，感觉。这也大。这也大。我操，这也够大，我靠！我操！哎！太大了，我操了！我操！这又大了！我操！真的是那个 partner， 我操！趴在那儿吧？哎呀，我操，太过瘾了这条！不是，我说这条没有15，我操，我的姓都他妈都不要了，我操！就是你看我操，这一个小20的吧？挂了尾巴是吧？挂尾巴刚好真的是挂尾巴。小20，这条跟倒立的差不多。跟我的差不多大嘞！我靠！太过瘾了！得做个记号了。我操，这一天做记号了，这鸡巴一天，我操，这两条大的，我操！我操，我现在手都发抖了。我操！太吓人了！今天这个尺寸还长了，我操！哇，这个吓人！这跟我的差不多大。差不多。哎，说不好哪个大呢？甚至说不好哪个大，都是20起的。我觉得这个大。没有吧？差不多。WC 那长。比我那长感觉。太过瘾了！我跟你说，就是攀的，你那条是母的，这条是公的。这条线感觉像是母的呢。看那个背，如果背是公的，就是那个弓形的话，就是。哎，我操，这条太费劲了，你那条是一点不费劲。对。咱们的手现在都端不住。我操，你俩怎么都是这个下沉的时候中的？你是怎么中的？我也是下沉的时候。他自己咬的是吧？对。哦。我操，不是他咬的，是刮的了。下沉时候中。他这个是刮的了。我往回拉的时候，这条鱼刚开始一点重量都没有。它可能往这儿游。就疯狂的出现。它可能是往这儿游，给溜死了都。溜死了我。我就说嘛，我说从来没见过这个鱼能这么出现，这么有劲儿，绝对15以上的了。我操！如果果然让我猜对了，是不是你那个趴？你操，真是！过来要报仇的。没报好，自己也牺牲了，把自己搭进来了。他寻思我操，他说我老伴儿走了，让我也走，不要。这说不定比我那个大，因为它长。比你那长。哇，真的是比你那长。太他妈刺激了，今天这个。我操！蓝成我进度这转眼就破了。对呀，这人生大起大落呀。